攀登珠穆朗玛峰第4天，在我们的左手边就是珠穆朗玛峰。我们今天将正式从 C3 往 C4 进发，将海拔提升到7900多米。我们这还是老样子，沿着面前这根绳子往落子壁上面去走，走完落子壁。从离开这个斜面上的 C3 营地开始，攀登的角度会越来越大，长度会越来越长。遇到了攀登过程中的李宗立老师，最经典的网络珠峰吹雪镜头基本都来自这里。随便起一点风，坡面就会卷起波浪一样的雪。假如风很大，这种硬雪打在脸上就像是小石头砸的一样，并且它们会填满你的衣服、背包、帽子，和风一起加速你的失温。马上到达珠穆朗玛峰的黄带位置，翻过去，要走个几个小时，可能就能到 C4 了。黄带是岩石区，从下面往上看，仿佛是一块平地。上去时才发现，它比刚才的冰壁更加的陡峭。我给大家看一个从上往下的第一视角，大家可以自行的感受一下。这一站开始将设立关门的时间，如果不能在对应的时间到达 C4 营地，攀登者将直接被关门，失去冲顶珠峰的机会。现在我们在那个黄带的休息处，哎呦，干了一个上午，太累了。这个就是齐云的珠穆朗玛峰，然后前面就是落子峰的 C4 营地。往右边是直接开始攀登落子峰，往左边是去攀登珠峰的 C4 营地。再翻过最后一个垭口，本以为接下来会更加轻松，谁也想不到这一次攀登的噩梦正式开始。行走过程中风力越来越大，大到根本没有能力去手持拍摄。到达 C4 时，你会发现这里就是一个帐篷的坟场，遍地都是被风撕烂的帐篷。C4 位于珠峰与落子峰之间的南澳，也是最低洼的地方。这里的海拔7950米，被高峰挡住的气流都从这个缺口去到中国，所以这里的局部天气不再像天气预报的那么精准。我们躺在帐篷里，感受被风支配的恐惧。现在主要我们要做好这个帐篷随时被风吹走的准备啊！今天晚上我们就要挑战这个世界上最高海拔，甚至也可能是最冷的地方之一，任何的闪失都不能有。这样子都不知道明天上午能不能继续了，就看今天晚上。差点就死了，我感觉下不来都容易出大事，差点就回不来，真的。